外籍看护细心帮忙按摩，努力想减缓老妇人的失智症状。滕先生回想当初请看护之路真的不容易。当初申请82表的时候，我们都拜托医生等等。因为这个真的有一些医生还非常不愿意开。而蓝白党团预计下周将提修法，让80岁以上的长者免凭80量表就可以申请看护，这也让滕先生直呼早该这么做。一般的民众在真的需要这个人家看护，一天的薪水大概2800到3000块，那试问有多少家庭能负担这个价钱？所以我们真的需要政府，如果80岁以上免凭，真的是一个德政。但立委吴思瑶就批评这恐严重排挤资源，让有需求的长辈求助无门。加上蓝党团还预计推老人福利法，补助所得税20%以下的长者健保费全免，几乎全台将近80%的长者都能受惠。但卫福部估计至少得花到395亿元。医生也拿老人免健保的英国为例，直呼台湾若修法，政府恐面临破产危机，间接的降低我们医疗进步的动力，也会影响到未来世代他们的可以享受的医疗品质。不止医界反弹，国民党内不少青壮立委也有异议，才决议把20%降为5%以下，而且还有可能31日拼3读。这段社会意见分歧，我个人认为应该先暂缓推动，但是也要考虑到世代正义，也要避免世代矛盾与冲突等因素。只是传出会硬推的背后推手就是党主席朱立伦，连这周的蓝营立委尾牙他都挂在嘴上。80量表的问题、健保补助等等，每一个议题都需要我们立法委员大家一起来努力。朱立伦力推老人福利，除了延续年初侯友宜政策，外界也推测是要巩固蓝营金本盘长者选票，但党团强调会再开会讨论要不要下周2闯关，还没定案。毕竟营政大罢免潮要推修法，恐怕得凝聚更多社会共识。TVB 新闻华真森叶月亮台北采访报道。